现在这个时代，信息那么丰富的时候，我们会听到不同的一些音乐，甚至是不同次元的音乐。然后有不同的电影，甚至是宗教、文化、成长的环境背景，很多很多不一样的，我觉得都是在这个世界当中。现在我们可以感知这些丰富的文化、多元的文化，是因为一种包容性。